儿童打呼噜是病吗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肖延峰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小儿内科主任医师。打呼噜的话，小孩的打呼噜和大人可能就不太一样。小孩子如果出现打呼噜，那么首先都会考虑到是不是腺样体肥大，也就是说呢，在这个鼻腔的后头，在这个气道那个地方呢，有一个腺体，我们叫腺样体。小孩子出生以后呢，腺样体可以随着年龄逐渐的增生，这个主要是因为淋巴系统的一个成熟过程，它会增生。然后这个过程的话呢，要到13岁、14岁左右，就慢慢的就不再增生了。那这么长的一个时间内的话呢，有些孩子增生的多，有些孩子增生的少。比如说增生的比较厉害的情况下，就会把气道就会堵住一部分。这时候小孩呢，晚上睡觉，因为他出气有点困难，他就会打呼噜。白天的话呢，可能会观察到张口呼吸、鼻塞这些表现的话呢，就可能是一个腺样体肥大。如果说碰到这种情况，应该去看病就是来做一做腺样体肥大。如果大得很厉害，这个孩子还需要做手术的。那么如果说是肥胖的孩子，就是另外一个方面了。比如说这孩子比较肥胖，然后他又出现一个打呼噜，这时候的话呢，就有一个相关的病了，叫阵发性睡眠呼吸障碍综合征。这时候就是由于太胖了，喉部的这个肌肉的这个不协调，导致晚上会出现呼吸暂停，然后出现打呼噜那这种情况下也是需要看病，需要减肥需要综合治疗的。